我是只局限于游泳池。我曾经拿过宜兰县蝶式第1名，我现在连换气都不会。我想回去睡觉。台中的话，小猪比较厉害。我，你呀、可他有一次打呼打到我好像有时候会生气，我就会可能要动他一下，他会讲梦话。我已经睡着了，然后静华也睡着了，静华就突然讲话，而且他讲哦没有，他笑，你在笑，我想起来了，他在笑，而且是那种很诡异的笑。我记得那时候晚上很害怕，我就把整个人被盖着，然后背对着他。